去换身衣服吧。我穿什么做什么是我的自由，不用你教我。我不想看到你穿成这样站在我的面前。那谁可以啊？唐七七吗？我想我应该走了。你的酒还没醒，睡一觉，把刚才说的话忘了吧。徐然，你为什么不能正视自己的感情，永远选择逃避？如果我们继续对话，以后就不能纯粹的合作，纯粹的做朋友了。那又怎么样？我不会后悔的。其实，我挺嫉妒唐七七的，我也想在你难过的时候给你煮粥，照顾你。可是我不可以，在你面前，我永远要保持得体的举止，完美的笑容。只有在昨天那样喝醉的时候，我才能鼓起勇气去抱你。就因为我是冯路飞。不过今天无所谓了，我想告诉你，我喜欢你。其实你很完美，是许多男人心里的梦中情人。你漂亮，聪明，家境又好。一直以来，我也不知道我对你的感觉是怎么样的。那现在呢？我现在还在自私的回避，只是我真的没想到会对你造成这么大的伤害。对不起，我不爱你。唐七七呢？你爱他吗？我爱他。谢谢你，这么坦白的告诉我。你是该谢谢我，没有多少男人可以想这么清楚的。我从来没有特别想要得到一样东西，因为我什么都有，只有你，你是我特别想要的，却永远都得不到。让我任性最后一次，陪我一会儿，就1个小时。我很快就会睡着的。从昨天到现在都没合过眼。可不可以不接？
您好，这是一位姓赵的先生留给您的。好，谢谢。好。居然说服他让他去。今天所有的一切都是关于他。白天的时候，他跑去我那儿找我倾诉，虽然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可是我心里还是很开心，至少他把我当做了他信任的倾诉对象。当然也有可能是我自己自作多情。不过看到他比前段时间心情好了很多，我心里也欣慰了不少。师傅，今晚开会了。能再快点吗？电话的铃声换了我品尝一个人的寂寞，熟悉的路线忘了，我坐在窗边笑了，你突然掉进我心中。再见温柔的人，那么多幸福要往哪儿走？谁才是对的人？早已经有线索。喂，对不起。你在身边的轻松，快乐轻而易举。我说不上你，机场马上就到了，算了吧。从那天开始说，今天起就是你，不只是我的朋友。哎，什么人呢？我在这个地方已经等你很久了。他要我把这个交给你。他说什么？我忘了。不，这个事儿你不能跟我开玩笑。我没跟你开玩笑啊，让我想一想啊。他好像是说，把这个东西交给你，然后跟你说声谢谢你替他做的决定。还有呢？没了。他走了。走了，是我开车送他到机场的，我任务已经完成了啊！再见。那什么人呢？我一件事情我忘了告诉你，我现在，我说你能不能一口气把话都说完啊？你这什么态度啊？你这个态度，我告诉你，我不说了。啊！你们这些80后，一天到晚一大堆事情要麻烦我，我自己有很多事情我都没办，让我想一想。啊，他的原话大概是这样的啊，就是把东西交给他之后，然后跟他说谢谢你替他做的决定。注意了哈，这重点已经来了，注意听哦。看你的态度。如果你是笑一笑或者是咳嗽的话，我就可以掉头走。后面的重点又来了，注意听哦。如果你的态度是沉默、发呆、悲痛的话，
就可以告诉你，下午6点在甜品店等他。谢谢。哎，那什么人呢？什么人？那什么人呢？Taxi， 怎么莫名其妙？您是徐先生吗？我是。有位小姐让我把这个给你。唐七七呢？你蛮紧张的嘛。我问你，七七呢？别急，你到底想搞什么花样？我要你手上那个笔记本。不可能。是吗？我知道那个笔记本呢，是你这8年来为了复仇辛苦搜集的，所以我给你1分钟的时间考虑。当然，你也可以选择不给我。可是唐七七会不会好像舒瑶那样，突然之间就消失了呢？我警告你，你别碰他。徐总啊，游戏现在开始了。熊佳杰肯定是受到了联盟的某种威胁，所以要用笔记本来将功赎罪。现在七七在他手里，但是如果就这么交出笔记本，8年来所有的努力可能就白费了。如果我是熊佳杰，这时候我会怎么做？其实熊佳杰并不一定真的绑架了七七，他只需要想办法把七七支走，就可以利用我的慌乱在这里虚张声势。徐总，我知道你现在心里一定在想，我是不是在摆空城计呢？说实话，还真有这个可能。为了小姑娘就这样放弃这么多年的复仇计划，到底值不值得呢？或许七七真的在他手上，但我就算给出了笔记本，也很难保证熊佳杰就会真的放了他。而且一旦失去了笔记本，想要彻底击垮联盟就……瑞士银行账户密码开，密码7888299。值得吗？有些事情你永远都不会懂。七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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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七七。徐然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啊？你看到我留给你的字条了吗？你让我去甜品店找你。我在甜品店门口看到一个老爷爷被电动车撞了，我就想把他先送回去，所以就给你留了字条。你好，等一下6点钟左右会有一位徐先生来这儿，麻烦你帮我把这个转交给他，谢谢啊。可是那个出租车司机他不认识路，绕了一大圈才到这儿。刚一转眼，老爷爷他就不见了。我正到处找他的时候，就听到你在喊我名字。你怎么啦？是发生什么事情了吗？什么都不重要，我只想告诉你，我爱你。
点太不靠谱了，老迟到。没关系，等他就好了嘛。冯路飞跟叶柔在那边。走，过去跟他们打招呼。尴尬死了。就当没看见。怎么那么巧啊？等人啊？还能有谁？微笑那不靠谱。我们先进去了。看他手。董总，先进去了。才来啊？我们能来就不错了。走吧。你要染10种颜色啊？大拇指什么颜色啊？食指呢？白色。还有紫色。接着说。粉色不好看吧？什么颜色都好看。我说你们直接约见面就好了，何必一直讲电话呢？除了他还有谁啊？你是嫌电话钱太便宜，是不是？你在哪儿啊？我过来。是。进来。你还没走啊？老总不走，员工怎么敢走啊？我可没逼你加班，你可先走啊。哎，你怎么不早说呀？不管了，下班休息啊。哎，公司还有人吗？哎，那你看咱俩算吗？如果我们俩算的话，就只有我们俩了。那他们也没加班啊？为什么不加班？你看都几点了啊？这才几点啊？离天亮还有好几个小时呢。哎，疯了啊，疯了！这样吧，我付你双倍的加班费，你陪我。4倍也不加8倍，10倍，没戏。我求你了。不对了啊，老板怎么能开口求员工呢？我就是不知道下了班去哪儿。我跟你回家。哎，你等会儿啊，去我家行，但是你得给我20倍加班费，30倍。行，外加请吃饭。吃饭可以，但是我明天也得去，后天也得去，这个月啊，天天都去。那你还讹上我了是不是？那行，那看你这个月给我多少加班费？你这人怎么这么俗啊？我想别的办法吧。什么办法？哎，要不这样，我这个大俗人给你量身打造一个套餐，包月的，走。去哪儿啊？我家啊。谢谢。这就是你家啊？应该说也是我家。没想到你这套餐内容还挺丰富的。那当然了啊！我告诉你啊，你要少待在办公室里头，太枯燥了。你要学我，像这种地方要常来。我不想当电灯泡。我也是电灯泡。我们现在谁都不理谁了。那你这么晚把他约这儿来啊？真的。洪总好。你好。哎，不是说谁都不理谁吗？
你干什么啊？我今天把你找来是有任务的。你看疯子，平时还真的看不出来她是个疯丫头啊。你也知道是怎么回事，所以盯紧点，警察叔叔。我盯着他，那你干嘛？我是要去应酬的，我现在就要走了，拜拜。干嘛呀？你大老远把我叫过来，就是为了这点事儿？怎么了？我给你添麻烦了吗？我是警察，我有我的任务。你一通电话说什么有重大任务，叫我一定要过来，我请假过来，能不能尊重我的工作？我们人民群众怎么敢不尊重您的工作？那好吧，我不求你，走。什么态度？你什么态度呀？有话不能好好说吗？跟别人恨惯了。真是难得啊，冯总，在这里遇到你。江总就是传说中的夜店小王子吧？其实我不常泡夜店，不过我知道，懂得泡夜店的男人就是成熟的男人，但老是泡在夜店里的男人，肯定不是什么好男人。先记得夸自己，成熟好男人。哎，你喝很多了，这样喝会醉的。你能不能讲道理啊？蛮横跟不讲理，女权占尽。我请假过来陪你老板吃饭，这算什么道理？重点，他不仅仅是我老板，他是我的朋友，也是你的朋友。他失恋了，爱情受挫了，他一个人想要喝酒，你就不能牺牲一下吗？那麻烦请我们的朋友冯路飞跟他讲一下，我今天有应酬，不陪他。那如果你的指导员说他想喝酒，你会这么跟他说吗？你能不能体谅我一下？好，我不麻烦，我道歉，我再也不麻烦。他人呢？刚才还在喝酒呢，应该去上厕所。人要是找不到，我肯定拿你试。来，接着喝呀。真没醉。为了徐然把自己糟蹋成这样，值得吗？徐然有什么好的？为什么每个人都要围着他绕？跟我们签约很爽吧？可以低头不见抬头见的。我怎么有一种中了圈套的感觉？怎么，后悔了？那倒不是。不过你能来参加活动，表示你们老总那天没丢。是没丢，还是警察呢，看个人都看不出。谁叫有人勾引我？哎，谁勾引你啊？你没勾引我。这还差不多。不过你们老总那天到底怎么回事？说不见就不见。他就是被别人送回去了，至于是谁送的，他不说。有这么好的事？要是哪天我喝醉了，也不知道会不会有人送我回家。哎呀，这辈子估计不可能。那我就等下辈子。等谁啊？你说呢？魏先生，我们已经准备好了，请您过去。好。要是我待会摔下来，记得把我送回你家啊！哎，赔掉。赔。 3下。赔。就没有什么要和我说的？没有。你说什么啦？
该说的我刚才不都已经说了吗？哎，那你们俩算是正式的确立关系啦？算是吧，我也不知道。什么叫算是啊？这不是你的事儿吗？哎呀，好啦，先不要说我了，好不好？哎，你每天像蜜蜂一样这么紧盯着我，你自己的个人问题解决没有啊？我嘛，单身贵族嘛。我才不信呢！你不说我都能看得出来。现在啊，秘密活动可多了，成天乐呵呵的，也不再挖苦我了，绝对有问题。我什么时候挖苦你了？哎，倒是我自己前一段时间苦得跟苦瓜一样。你是真没找着吗？我真没有，要不你帮我介绍一个？我才不给你介绍呢，谁介绍给你谁就倒大霉了。有你这么说话的吗？让你说，让你说。好。笔记本我已经交出去了，希望能够多拖延一点时间。但是联盟已经开始怀疑我的处境非常危险。那是你自己的事情，你这样贸然的跟我联系很危险。我还要警告你一件事情，别再打唐七七的主意。你来啦？不好意思啊，我迟到了。没关系。哎，你选的这个地方很贵，虽然我现在是很有钱，可是我的钱还都只是数字啊。今天我是我的老板，所以这一顿我来请客。那我可得好好的敲诈你一下。好的，可以了。这么快点完了？他都点了点什么啊？他点了北宫汤和蔬菜色拉。这也太素了吧！他刚才不算，我来点。好的。煎培根鳕鱼柳卷。好的。意大利亚骨素肉眼，烤杏仁石斑鱼块，印度天多利炖小羊腿。请问你们一共几位用餐？就我们2位啊。已经很多了。哦，那就先上这些，一会儿要是不够的话，我们再点。好的。汤老板，你点这么多菜，我们俩到明天都吃不完。那有什么关系？慢慢吃就好啦，反正又不赶时间。你不会今天吃一半又要走了吧？反正是你买单，我要走就走。哦，没想到2位也在啊。原来江总也在。难怪我觉得今天吃饭的气氛特别奇怪。这位女士啊，我们这里是会员制的，你看一下四周，你不觉得你这一身打扮很破坏气氛吗？哎呀，我今天也没有穿的跟江总一样。那我就不好意思了。服务员，过来。先生，请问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？你知道我们这里的规定，这里是会员制的。你看看这2位穿着啊，我们这里是不接待的。先生，您知道的，有的时候呢……你怎么这么多废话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我要投诉你，你等着啊！你干什么啊？你们2个，等着失业吧！我现在有胃口了。我也是。谢谢。哎，也不知道怎么了，今天江东突然让我买了10件白衬衣。那你问他呀。看他那样，我可不敢问。啊，对了，我告诉你一件事儿。徐然那天带我去了一家特高级的顶层餐厅吃饭，不许惊讶，不许问我花了多少钱，也不许让我请你吃。今天风口挺快的，好吧，我不问，你说吧。可是，在那边呢，我们碰到一个特讨厌的人，名字我就不说了。那边餐厅的人还没说什么呢，那个人就揪着我说我没穿正装，说那儿是会员制的，非得拉我出去，完全看不起人。不过结果
他自己把汤汁弄洒了，淋了一身，自讨没趣。真的？我骗你干什么呀？好吧，那个人是挺讨厌的。哎，不过你可不可以告诉我，我要几个月工资才可以吃一顿呢？我还是不告诉你了，你自己去就知道了嘛。不过真的很好吃。哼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还减肥呢。江总，衬衣都买回来了，先摆着吧。有什么消息没有？没有。他就说他和徐岩在一家餐厅吃饭，遇到一个挺讨厌的人，除了这个就没有其他的事情了。就这么点事儿啊？他怎么说？他没有说什么。他没有说什么，你告诉我干什么？下午的报表呢？做了没？我马上去做。进来。你怎么来了？这个沙漏送给你。是在提醒我们加快速度吗？我们可是在按时间表的计划在推进。恐怕你们真得抓紧时间了。我们刚刚决定了，在朝人方案的同时，启用你们之前说过的另外一个方案，也就是徐然说的那个电视剧方案。拍一个能够体现青阳品牌精神的电视剧，而且要完全不同于以往广告植入的电视剧。我们现在投入所有的时间和精力，在完成一个大家都认可的计划。你突然说再增加一个完全不同的方案，那我们之前所有努力很有可能全部白费。所以我想亲自过来告诉你这个消息，做出这个决定，对你对我都不容易。那损失呢？你们承担。推翻一个大家都认可的计划是要支付额外的费用的，江总。恐怕是由你们来付，我能负担的，就是这个小礼物。我可以告你们违约。如果你告的话，你1分钱都拿不到。唯一可以挽回这种损失的方法呢，就是完成我们的合约。这份合约值1个亿，这1个亿决定了我可以在这里蛮横不讲理的推翻一切重来，去拍一个青阳电视剧。能告诉我们为什么突然增加这个方案？我们现在宣传的效果你们不满意吗？满意。可是我们要的是非常满意。请进。江总，这是冯乐飞公司电视剧计划的复印件。你叫导演进来吧。好的。张总，坐。很多问题我们之前在电话当中都已经讨论过了。这个是无懈可击的计划书，你看一下。你想用也可以，我只有一个要求，就是快。我希望我们的电视剧可以在他们拍完之前的1个月播出。只要资金到位的话，这个应该没问题。资金不会是问题，你放手去做吧。好。这次有点不太对劲啊。这次太不像江东的作风了。是啊，江东从来都不会这么轻易的通过一个提案，而且没有挑出任何毛病，直接同意启动。谢谢你肯来见我。一日夫妻百日恩嘛。
你再评我们免谈啊。你呀，还这样，求别人帮忙，弄得好像别人在求你一样。给个机会让我贡献一下吧。说吧，什么事？帮我介绍个编剧，要靠谱的。编剧？你们要认识编剧干嘛？你说呢？电影还是电视剧？电视剧。我看出来了，你就是想转个圈当我甲方，终于把手伸进影视圈了，是吧？让你找编剧就找编剧，哪来那么多话呢？行，什么类型的？什么意思啊？什么类型的戏？谍战、生活、苦情还是古装？好像都不是。那你得想清楚了。啊，还有，别管什么编剧都有些怪毛病，这是他们的创造习惯。人家是玩空手道的，无中生有不容易，你得允许他们有些怪毛病。你说的我好像跟一群高危人群打交道似的。高危人群？以前和我在一起，怎么没这么听你说过？那是因为你不知道。真的吗？男朋友啊？吃醋了？你，下车，改天找你。下车啊！都看到什么了？跟受多大委屈似的。你为什么不接电话？我刚才在开会。在车上开会啊？微笑，我平时对你使性子、耍脾气，但我从来都没有怀疑过你。我也请你不要怀疑我。我可以不跟你计较，但请你好自为之。这位是著名编剧肖诗。肖邦的肖，诗情画意的诗。没想到肖编剧也喜欢吃甜品。我是这部戏的制片人徐然，我们非常重视这个项目，所以要请您飞行。投资方都这么说，那你们的资金到位了吗？我们的资金没有问题。2周之内给我们一个故事大纲。2天之内，定金打我卡上。放心。肖老师就这样，但人特别靠谱。他戏路子又宽，比较适合你们这样刚开始拍戏的甲方。万一不行的话，我再给你找其他编剧。谢谢你。怎么听起来那么客气，怪别扭的。对了，那天你男朋友没生气吧？啊，他没事儿。其实男人就这样。我已经警告过你。喂，你听我说。你放手！我知道，跟你没关系，我就教训他。你教训他就等于教训我。你再这样，我们就分手。分手。
其实男人和女人不就是那回事吗？乖，叶柔，我可是为了你好，不就是个烂警察吗？除了身体好有什么用啊？乖。你放手！我要你不要管我，听到没有？你放手啊！你要我跟你说多少遍？叶柔和张德宇只是工作关系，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你何必呢？我要你放手。想喝酒是吗？我陪你喝。喂，好，我马上到。喂，喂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，请稍后再。都2个星期了，手机永远不在服务区，座机又欠费。哥们儿，你帮我查一个人的住址，他叫肖诗。我没跟你开玩笑，肖邦的肖，诗情画意的诗，35岁左右。你现在就查，我电话不挂。小诗，开门。我知道你在里面。小诗。为什么不开门啊？思考呢。肖大编剧，请问你什么时候可以交稿啊？你们非要破门而入，把我的灵感给吹散在风中了。缪斯女神抛弃了我。你别跟我说这些没用的，没灵感是吧？我把我们4个人的故事告诉你，你就写我们4个，不就是青春偶像剧吗？有这么难写吗？你说的这么简单，自己为什么不写？笑话，我会写，我花钱请你干嘛？少跟我提钱！你们这些有钱人，以为花2个钱儿就能给自己树碑立传？你那些破事儿，能叫戏吗？你知道什么叫戏吗？一群文艺青年，看2本外国小说，就觉得自己懂创作，对我指手画脚，把创作冲动当成了创作才华。
我告诉你们，我提供给你们的每一个字都是我的灵魂体验。你们是在花钱买别人的灵魂，懂吗？想要灵魂，就得学会等，否则你们只能买到垃圾，明白吗？其实我觉得他讲的挺有道理的。哎，要不然写你自己的故事吧？给力，靠谱。我又不是专业的编剧，我怎么会写？再说了，我也没时间。创作的时候你不用来工作，你的工作我来顶。我看就这么定了。到底什么事你非得来这里找我？我想跟你借个地方。你怎么了？我们的编剧罢工了，我要替他找点灵感。非得来派出所找灵感？在哪儿写我都坐不住，到你这儿来，有一个人能看着我。那你需要手铐吗？那你让我怎么写？那靠脚呗。好，抽你！你到底觉得怎么样啊？没有阅读快感，文笔是垃圾。但是故事我喜欢。这材料我拿走，你们很快会收到剧本。你别以为你弄出了这段垃圾，就说明你懂戏了。其实你们的生活都是大粪，是垃圾。只有我们，才能用这些垃圾养出美丽的花。我是大粪。喂，哎，我正在开会呢，一会儿给你打过来。我觉得这个电视剧在海南拍有问题。什么问题？琪琪啊，我正忙呢，一会儿打给你。徐然，有时间吗？我约了人吃饭。可以先陪我去见一个服装师吗？喂，琪琪啊，今天晚上不能陪你吃饭了，我要陪冯路飞去见个服装师，下次吧。经纪公司拿了好多演员资料，一起看一下。喂，七七，我们在忙呢，晚一点让他打给你。好，走。唉，太过分了，电话也不接。那你刚刚在和谁说话？我打电话给徐然，是冯路飞接的。冯路飞怎么老缠着徐然啊？他们的电视剧最近要开播了，所以有很多事情需要忙。哎，你可得小心他们俩死灰复燃啊！他根本就没有被点燃过。这两人天天在一起的，难保不日久生情。别胡说，我哪有胡说？我可是为你着想。人冯路飞跟他挺般配的，又是亲上加亲。哎，徐然是摩羯座，冯路飞是狮子座，这两个星座可是挺般配的。你怎么这么掰啊？
又不是我说的，是网上说的。不信我给你看，哎，看。我不要看。狮子座和摩羯座都是很骚包的星座，只是狮子座是外放的骚，摩羯座是内放的骚。狮子座表面像一个花蝴蝶，应酬多，朋友也很多，但其实是很乖、很深情的。摩羯座是看起来很乖，但是跟所有的朋友都很暧昧。哎呀，这些东西根本就不准。我很多朋友都说很准的，信不信由你哦。店里带的客户名单。最近冯路飞的办公室都快成你的办公室了吗？你有没有觉得冯路飞是故意的？他好像总是拿工作来拴着我。他不是故意的，是下意识。你看啊，他现在孤单，所以不是骚扰我就是骚扰你。而且他努力想用工作来打发时间，所以下意识就想让你陪他多待会儿。这么说，他的下意识还挺可怕的。应该说是冯路飞的下意识很可怕，因为只有2个字：我要。哦不，是他要。这些是编剧发过来的剧本，还有一些场景表。我看了一下，有些场景是可以共用的，我们商量一下。我要下班了。你说什么？过6点了，我该下班了。今天得加班。冯路飞，我需要休息。我们都需要休息。江东不休息，我们就不能休息。在比赛中，胜出对手的唯一法则，就是要对自己比对待对手更加残忍，把自己变成对手的噩梦。可是再这么下去，只会变成我们自己的噩梦。一个星期有168个小时，我有140个小时是待在这栋楼里的。除了工作，我还有自己的生活。现在我有女朋友了。这个星期他约了我5次，5次我都爽约了。今天我答应他了，一定会陪他吃晚饭的。是你主动找我要合作的，是你说要拿下青阳这个案子拍成电视剧。我爸不同意你加入，我力挺你。江东说这个电视剧拍不成，也是我努力挽回的。自从有这个案子，周末在我的词典里早就消失了。我的生活没有白天和晚上的区别。因为我知道，要想成功，就必须要承受这些。你说的这些都没错，可我们毕竟是人，不是机器。徐然，对手是不会给我们时间的，我们不可以停下来。对不起，今天我不能陪你加班。唐琪琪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不要叫，我现在这儿打不过去了。现在有时间听我说话了吗？我们继续玩。你能不能好好听我说话？好了，我答应你，以后多花点时间陪你，但不是陪你打游戏机啊。你根本就不知道我为什么生气。那你说？我不喜欢你跟一个比我漂亮、比我有钱、比我聪明的女人天天在一起。我就是有这么点小心眼。我看到她天天跟你在一起工作的时候，我总是怀疑你是不是选择错误了。你是不是应该跟冯路飞在一起才是正确的？
跟你在一起能帮你赚钱，可是我只能帮你做饭。我觉得我在你心里根本就不重要，我在你心里根本就没有位置。我真不知道你会这么想，琪琪。我喜欢的不是冯路飞那样的女强人。那你喜欢什么样的？我喜欢的是你这样的小朋友。什么小朋友啊？哦，是充满了斗志和正义感的小朋友。你看你，就算是来道歉都没有诚意，还充满着讽刺。刚才你说冯路飞在工作上能力比你强，我同意。但是你说她比你漂亮，我不觉得。饿不饿？要不要去吃宵夜？给你个面子。哎，一起去吃宵夜了？我不去了，这边有很多游戏币，你们去吧。无懈可击，今天顺利开拍，感谢你的支持。进来。江总，俄罗多兹剧组刚刚传来消息，说今天已经顺利开机了。很好，徐然他们也是今天开机。他们也是今天？没错，不过我会提前1个月比他们先完成。你的意思是？我对于这支电视剧信心满满，因为它是全新的，而且是之前的广告形态上没有出现过的。这种东西，只有第一个才有价值，后来的都是跟风。我会很明确的跟徐然说，他的想法已经有人提前实现了，而我们 V 公司呢，是不能接受任何的山寨的，所以很抱歉，我不能帮他买单喽。那要是 V 公司不买单的话，徐然就不光要失去青阳，还会损失一大笔钱。这样的话，冯路飞的公司就很有可能会倒闭哦。这是一个比较棘手的问题。我原本只是想要用青阳的电视剧来彻底击垮徐然的，可是如果现在冯修文出手帮自己的女儿，恐怕徐然受到的伤害会不如预期。徐然是不会接受冯秀文的帮助的，即使冯路飞的公司不会倒闭，他也不会再回去上班了。你又听说了什么？汤七七最近和徐然闹得很不开心。是因为冯路飞？是的，冯小姐最近把徐然缠得很紧，不光上班的时候一直在一起，下班了也是电话一个接着一个。你说，像汤七七那样的小女孩，哪见过那么厉害的女人？又会工作，又会赚钱，还会控制男人。哎，你那个小国仔朋友，哪天要是光荣阵亡了，记得通知我，我好给他颁个花圈，辛苦他了。你是不是对汤七七特别失望？你恨他不够厉害，不能够马上搞定徐然，好让你和冯路飞在一起。徐然身边的果然都是好东西啊！就连一个助理都可以这么聪明，难怪我会想要拥有他身边的东西。不过你要记得，再怎么样，也都还是个助理。美女，可以请你喝杯酒吗？干什么呀？别让他喝了，关你什么事儿啊？叫你别让他喝。他是谁啊？
病吧？他有病。有话一次性说清楚，别每次都在我办正事的时候出现。刚才那个男的，一看就知道开了一台双门跑车，车里面载了7、8个女人。你应该感谢我每次从天而降，避免你彻底人生悲剧。你可以说我公关做得不好，但绝对不能说我勾搭不专业。那你试着勾搭我看看，我很专业的。你看你，龙套不像龙套，主角不像主角。小学浪子还穿秋裤，想学情圣连小学语文都没及格，想学人家扮富二代，不好意思 ，ATM 机连50块钱以下都取不出来。我告诉你，你再这样我就不带你玩了。没想玩。好，太好了，我早就不想玩了。汤七七跟我说张大宇的事情，他说你找他是为了编剧。是啊，我堂堂公关系的小 S， 连找个编剧都要依靠前男友，我就这点本事。你不要生气了好不好？冷战结束，早就结束了。我从不冷战，只分手。我可以接受分手，但我不能因为误会而分手。我们之间没有误会，你一切都已经知道，哪来什么误会？我误会你跟张大宇有段丝连，你知道我为什么那么在意他？因为是他把你拽到我面前来，你撞到派出所的门口是因为他，你每天泡在夜店里面也是因为他，你家里全部放满他的照片，你要我怎么想？魏警官，你把我想得太深情了。我跟张大宇就是最现实的一对关系，供求不对口嘛。就好比说，我想找有才华的，却总遇到没文化的；想找真情的，却总遇到花心的；想找人谈场恋爱，总遇到逼婚的，就是这样。你不会说分手就分手，分手总有个过程，有冷战，有妥协，有谈判。我们才刚刚开始，你不能不遵守游戏规则。男女之间本来就没有什么游戏规则可言。你知道你跟我的差别在哪吗？我说分手就是分手，绝对没有那个时间去陪你演什么偶像剧。到了我这个年龄，就喜欢最直接的办法。我已经是败犬了，就不想再当女王了。好了，我现在要去好好的支配我剩下来的宝贵时间了。再见。你和徐然最近怎么样？你又听说什么了？我什么都没有听说，我只是坚持自己一贯的想法，你跟徐然是不会有结果的。什么意思啊？你跟他不是一种人，我们才是。我没觉得我们俩像啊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小时候住在一个很小的地方，当地有一个流氓，叫张德宝，长得其貌不扬，可是很多女人看到他都会脸红。有一次，他调戏了一个小学老师，搞得整个村子都非常讨厌他。有人拿棍棒追着他打，打得他浑身是伤，浑身是血。就有人问他：“你根本就是个混蛋，为什么还会有这么多女人喜欢你呢？”张德宝回答说：“因为我爱他们。”你应该已经猜到了吧？张德宝就是我爸。那个小学教师是你妈妈？我也可以当你的张德宝。我听见你心里转动想法的声音。你想说，你不过是个流氓的儿子，
我是冯修文的女儿，至少是被他养大的。可是你错了，他们这种有钱人，永远只相信血缘是唯一关系的根本。徐然是冯修文的儿子，而你呢？你连自己亲生父母是谁都不知道。这是你亲生父母的资料，我帮你查过了。你的原名叫做罗慧娟，多么平凡，多么亲切的名字。我知道你现在心情一定很复杂，相信我。全世界只有我最了解你的感受，因为你是我的。把那瓶82年的拉菲给我拿过来。好的。这是名副其实的家宴呢，啊，陆飞带了她的男朋友，徐然带了他的女朋友。这位姑娘挺喜庆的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汤七七，是7749的77。好听的名字啊，而且人如其名。哎，这个姑娘没有充分调整你那规律规整的生活吧？她不知道你喝酒的事情啊。哎，你在那嘀嘀咕咕什么呢？我们的桌上可没什么秘密啊。轩儿，我记得这还是你第一次到家里来吧？也不是第一次。上次冯路飞带我来过，你不在。哦，是吗？那你搬回来住吧。我听说你还住在你下属的公寓里边，这个恐怕不太体面吧？没什么不体面的，住哪都一样。况且我一个人住惯了。哎，你就不要拒绝了，还是搬回来吧。有时候感受一下家庭的气氛，也是很不错的。啊，路飞在外边不是也有公寓吗？但是他一个星期也总得回来住2天。冯总，你今天把我们4个都叫来，不会仅仅是拉拉家常吧？啊，不好意思，我还忘了重要的事情。今天让你们来，我当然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要宣布。我要修改遗嘱。冯先生，这么私密的家事，我这个外人不方便在这里听吧？我先回避一下。不，既然路飞让你来，那一定有他的道理。我们家里也很少邀请外人来做客，既然受到邀请，那一定是有充足的理由。是这样的，之前遗嘱中财产的分配是路飞50%，徐然50%，现在改为把路飞增加到70%，剩下的30%给徐然。徐然，你没什么想法吧？你的财产怎么分配，那是你的事情。我本来就没打算要继承你的1分钱。为什么要修改遗嘱？你来说说为什么？我想是因为
你觉得对自己的女儿有亏欠？你看看，他比你更懂我的。那你知道为什么我听到这个消息一点都不高兴的原因吗？我来说个故事。在晋朝时期呢，有一个叫石崇的人，他有一个弟弟，在他父亲过世之后呢，把所有的财产都给了他弟弟，他1分钱都没拿到。不过10年之后，他却成为了那个地方最富有的人。我想说的是，路飞一直觉得他就是石崇，可是冯先生，你却觉得徐然才是石崇，所以他不开心。爸，你看到了，他比你更懂我。如果没有其他事情，我先走了。我们走吧。雪，我把你当作石崇，你觉得高兴吗？你不觉得很可笑吗？你知道我不会继承你的家产，所以就用这样的方式来向我示好。可是你把冯路飞伤害了，情感不是用金钱来维系的。不过，我还是要谢谢你的好意。我们走吧。在楼下已经孜孜不倦地唱了1个上午了，这到底是求领养、求同情还是求原谅啊？领养、同情、原谅，他一个都没份，搞不好能赚点钱是真的。我原来认为只有银行家才是最铁石心肠的混蛋，现在看看公关界也差不了多少。我们做公关的第一点就是铁石心肠，因为我们做的都是忽悠人的事。那我现在以我名片上的身份，要求你处理一下眼前这个公关危机。冯总，您太会开玩笑了，这个顶多算是扰民，跟公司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可是现在大家都看着，他在楼下祈求一个女人的爱情，面对一个这样又帅、又年轻、又会耍宝的可爱青年，这个女人完全不动心。
这只会让路人对我们公司的女员工产生2种猜测：第一，公司女员工只爱有钱人；第二，公司女员工私生活不检点，勾搭人家小伙子，又无缘无故的抛弃了别人。我从来都相信，作为女人，经济上不独立，就谈不上精神上的独立。我平时挣的也不少，所以我根本不稀罕有钱人。像这种隔窗谈情表达爱意，在我这根本就没用。对于我这个年龄，这种做法就是浮云。当然了，刚才您说对公司形象有影响，这点我认，所以我现在就出去把他打发走。我现在明白，为什么徐然那么依赖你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从里到外都是一个职业狂人。这也是一种悲哀吧。我得马上就把他打发走，不然我就当不了职业狂人。照我，保护我，带我攀越最高的峰巅。也许天堂是触摸的。好了，不要吵了，你走吧。你在这里会影响我工作的。在你们公司门口唱歌，你们该干嘛就干嘛，应该不算妨碍吧？谢谢谢谢。好，那我就对不起了，我要叫保安。喂，哎，你这个人，再走。对不起，先生，请你离开这里。兄弟，我这么做，完全是想要挽回一个女人的真心跟原谅。你可以理解吧？哎，喂。等一下，我想联系个事，但要换个地方说。有什么话在这边说就好了。这么多人，换个安静的地方。好啊。哎，我们到底去哪？好地方，去了就知道。谢谢，谢谢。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兄弟！加油！喂。哦。喂，我们去哪？怎么样？是被我感动了吗？这就是我的态度。以后只要我不上班，我就来。
熊小姐，你还真是神出鬼没啊！我现在没心情跟你开玩笑，我有事情跟你说，上车。什么事啊？我要被调回美国了。哦。合纵联盟已经开始怀疑我了，我现在处境非常危险。你们一定要帮我，而且要尽快。你没资格跟我谈条件，我要你办的事情你一件也没办好，我凭什么帮你？你居然让我差点被江东给弄死啊！你也已经拿走了笔记本，你们不能过河拆桥啊！熊家姐，这种事情对你来说应该不陌生，你不知道做过多少次啊？算你狠！游戏规则嘛，我只是按你出牌而已。你来这干嘛呀？来看你啊！听说你拿帅哥每天来这里弹吉他给你听，你真是和我分了手之后一夜之间回到解放前。哎，你嘴巴怎么就这么恶毒呢？就算我智商再低，背了那么多剧本，总会一点点吧。说吧，找我有什么正事？亲爱的，你真的永远那么聪明，我真是舍不得你。从你刚刚离开我那一刻开始，就说明你并不和我一样聪明。看到你这么舍不得，我就放心了。你要是听到我能跟你说的这件事，你就不会那么放心了。什么意思？我有朋友告诉我，有一个剧组跟你们拍同样的戏，也是洗发水广告植入，大概什么时候能拍完？最快要明年3月。那你就惨了。他们好像日夜赶工，两班人马轮流转。熊家姐出事了，据她的说法，好像是合纵联盟对她有所怀疑，要把她调回去。她还希望咱们帮她想办法。跟我当初预料的差不多。昨天马凯给我打电话，说我们公司的股票增发成功，要让合纵联盟上钩，靠的就是这个。所以现在绝对不能让熊家姐离开。那我先去稳住她，让她别自乱阵脚了。哎，你跟叶柔怎么样了？别提了。他只是外表冷酷，其实人不错。我知道，我都抱着吉他在你们公司门口唱歌了。你说什么？我真的没办法。这种招你都想得出来？我也是看电视学的。那有没有用啊？被浇了一头水，也好，是冷水。电话我应该如何跟他解释这个问题？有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我们要不就错中错，要不就负负得正。喂，请进。你别想歪了，我今天把他带来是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，正事。一部和你们相同的电视剧正在拍摄。你可真是个讲故事的高手。我爸3点钟打电话给我，说你讲的故事是他近几年来听到最有意思的故事。我在意的是江德宝的故事，你还没有给我的江德宝打分数呢。这个就是我的分数。若飞，我真的很开心，我们能手握着手吃饭。可是我要说一件很煞风景的事。
说来听听。我们都知道，得到一些什么，总得付出些。我最不想看到的就是你最先付出。我之前是你的客户，你现在变成我的女朋友。当然，对我来说，这就像天上掉下来的礼物一样。可是，并不是每个人都会这么想。他们一定会觉得，因为我是你的女朋友，所以你才会把青阳交给我。我最怕他们这么想啊！我最不想看见像这样的流言蜚语，不管是对你、对我，或者对公司，都不公平。所以我希望你跟青阳的关系能够离远一点。当然，这只是我的建议啦。不过，如果你有更好的解决方法，我们可以讨论。我觉得你说的没错，但是你知道，我的公司基本是靠青阳在维持。这个我知道，所以我是希望你跟青阳的关系能够保持一个距离，而不是划清界限。还有，我觉得青阳拍电视剧这个事情，你可以全部给徐然做啊。他对青阳很了解，我相信他一定会做得很好。这倒是个办法，对于徐然来说也是个好机会。好，我跟他谈谈。我想跟你说件事儿。我也有事情要跟你说。那你先说吧。我跟江东谈恋爱了，所以我希望青阳电视剧的制作由你全权负责。你谈恋爱我很高兴，可是对于江东这个人，我要保留自己的看法。你有时候对我真的很残忍。你不但对一个曾经爱过你的女人说你谈恋爱了，我很高兴，还婉转地批评了她的眼光。对不起，那我祝福你们。你刚刚说有什么事情要跟我说啊？没有。我要跟你说件事情。什么事儿啊？冯路飞把青阳电视剧这个项目全权交给我来处理了。为什么？不会是因为我吧？冯路飞不是跟江东在谈恋爱吗？他为了避嫌，所以不能参加这个项目。等于说呢，现在在广告公司，我跟他负责不同的客户。听起来像是一件好事儿，权责分明。的确只是听起来还不错，其实我现在遇到了个大麻烦。有人告诉我，有一部创意和青阳一模一样的电视剧正在秘密的拍摄。我猜这件事情的幕后主使人就是江东。这两件事同时发生，这也太巧合了吧？更棘手的是，我们在明处，他们在暗处，他们想做什么，我完全都不知道。哎，或许可以通过网络的力量来搜集情报。怎么搜集？我可以在我的微博上告诉大家，我被人偷了一个剧本，而这个剧本现在已经被秘密的拍摄，希望广大知情人士可以提供线索，告知现在的拍摄情况，帮助我尽快找到这个人。这主意不错。我终于不是只会做饭的了。还好不是只会做饭。